哔哔做啊？是说，我好像搞不清楚黄山了。这艘船没有克服不了的海浪。洞穴的哀嚎让我汗毛直竖。小鸟真奇。尝到苦头了吧？给我站住！最可爱了，最可爱了，烂透了！洞穴的哀嚎让我害怕。
汗毛直竖。小王生气。死者都来了，哈哈。尝到苦头了吧？这艘船没有克服不了的海浪。死者都来了，我有个想法。给我站住！这是一趟危险的旅程，尝到苦头了吧？最尾再下就得噶啦！天知道我们会发现什么秘密，全都交给我吧。等等，太多了。
的人，全都失败了。我来提醒你，你的对手可不简单。我来提醒你，你的对手可不简单。接受我真诚的感谢。要做什么？这有违我们的理念。尝到苦头了吧？看透了！你真好打，偷吃点心。
金木弹，鬼刀破坏。这场你赢了。眼眶坑是我的，身体眼眶坑是我的，你真好大，好的，好假点心。我的血为战争沸腾，这就叫废物利用。你真好打，偷吃点心。我的血为战争沸腾，推翻旧主人的日子到了。强盛落败是自然的道理。Thank you.
真好打，偷吃点心。真是愉快。我就不客气了。真是美味的派对。
真是没味的。洞穴的哀嚎让我汗毛直竖。我生气。贼威贼干。尝一口。尝一口。尝到苦头了吧？死者都抵了。尝到苦头了吧？全都交给我吧。等等，太多了。注意时间，挡不住的暴风雪。你想要我要下山了啊！
贼者都贼了。尝到苦头了吧？尝到苦头了吧？想知道蝌蚪白鹅为什么这么有名吗？很少有人能让我佩服。时间快要没了。尝到苦头了吧？死者都呆了，死者都呆了，死者都呆了。快要没了。全都交给我吧。等等，拜托了。我来提醒你，你的对手可不简单。